们模仿慢半拍的芭比，我们移动慢半拍的身体，满天纸醉金迷，这算不上滑稽，反正这世界早已那么差强人意，所以我们要原谅慢半拍的情敌，无视他们慢半拍的游戏，这年头谁挑剔，反正一片狼藉，别和这娱乐世界讲道理。我们放任慢半拍的身体，谁靠近谁远离，谁看官谁看你，反正那人心早已那么表里不一，所以我们要原谅慢半拍的情敌，感谢他们慢半拍的才艺，这年头谁在意，感情一向儿戏，你还要我唱什么道理。